干这有什么好吃不吃？哎，你都多少顿没吃了？这老不吃哪成啊？走。什么好吃？好吃也好不好，你不都得吃饭，对不对？哎，局长，吃完了啊？这么大架子，吃个饭还要让人请，快去吧，食堂给你们留饭了。对，人是铁，饭是钢，吃饭去。袁副主任，不吃饭也解决不了任何问题。不有那么句话吗？叫饱花痴，老袁饿肚子，其实是在想办法。还有一句，饿发呆。你不吃饭，就想出办法了。现在棘手的是公树手里头有韩冰同志当人质，他不摊牌，我们就被动，就找不到打击敌人的突破口。公树肯定会露面的。马小武醒过来几次，根据他断断续续的回忆，我们完全可以做如下推断：公树此行的目的，绝不单是为了孩子，醉翁之意还是在这个周志乾身上。对，是郑耀先吧？郑耀先也好，周志乾也罢，总之这个公树是势在必得。我一直在想一个问题，什么问题？小韩同志，那么机灵的一个人，平时干起活来是八面玲珑、滴水不漏，可这一次怎么会犯下如此粗浅的错误，轻易涉险？这不是他一个老情报应有的作风吧？听小武说，韩冰一听没人监视周桥，当时就急了。小武本来想回来喊人，可又不放心韩冰只身前往，就跟他一起去了秋荷家。事情就是这么凑巧，偏偏遇上了公树。公树和韩冰同时把枪顶在了对方的脑门上，一触即发呀。小武担心韩冰的安全，又不敢开枪报警，结果反而挨了公树的黑枪。唉，大江大河过了这么多，韩冰这次是阴沟里翻船。保密局的联络站已被破获的十有八九，公树带的韩冰能藏到哪儿啊？难道他们还有秘密的落脚点？没错，只不过这个秘密落脚点不是保密局。你是说内调局？不会吧，这对冤家闹得跟有杀父之仇似的，怎么可能前嫌尽期呢？怎么会没有可能啊？在这个世界上，什么都是有可能的。就说我吧，连我都不相信，此生此世终身不娶，可遇到了韩冰同志，我还不是产生了好感？他两家一旦联手，我们的工作就要重新部署。只是到现在，我们也不知道韩冰同志的下落。你怎么进来的？敲门你不开，我只好破门而入了。你是我常年风餐露宿的，天当房，地当床，这好不容易有个能够睡个安稳觉的地方，你还不让我好好休息一下啊？那你怎么不扪心自问一下，这个能让你睡安稳觉的地方是怎么来的？你什么意思啊？那你把那个女人抓来1天1夜了，你打算怎么办？哎，我打算怎么办？需要向你汇报吗？公树，姑奶奶不是猴，还轮不着你来耍。在你们军统眼里，难道我们中统的人就这么不值钱？耍你我有什么好处啊？得了吧你！有一句话，我很早就听说过，军统靠得住，母猪能上树。我跟你现在就是农夫与蛇。农夫跟蛇？我们冒死把你接进城里来，藏在我们中统的联络店，为的是什么？为的是我们两家能够摒弃前嫌，共同对敌。你把韩冰抓来，不审不问，还好吃好喝好伺候，这就是你对待敌人的态度吗？公树，你今天要是不回答我的问题，
我就跟你没完。瞎敲什么？啊，我写了一封信。怎么，还没等到再次提审你，就想主动交代了？我说过嘛，坦白从宽，抗拒从严。看来你是认真的贯彻执行了。是，放下屠刀，立地成佛，立地成佛。成什么佛啊？是回头是岸。哦，对，回头是岸，回头是岸。信呢？在这儿呢。你的信写给北京总部首长？啊。尊敬的北京首长，我叫周志前，是山城市公安局一名原国民党留用人员，现有重大案情要向上级举报。因为历史的原因，我和原国民党军统特务郑耀先的情妇林桃结婚。他酒后吐露，郑耀先现如今藏匿于台湾新竹县井上温泉。我编了，假的，肯定是假的。鬼子6编的，那肯定是假的，比真的还要真。后边还写什么了？他把自己喊冤的和揭发郑耀先的材料都写到一块儿了。是不是让他重写，把这2件事分开来谈？他能重写？郑耀先是总部点名的重犯，有关他的调查材料，按道理都是要及时上报的。一旦接收，我们就不能继续扣留，只能马上转账。这井上温泉怎么这么耳熟啊？好像在哪儿听说过。那是国民党软禁张学良将军的地方，鬼子6心怀叵测，那地方让大家怎么查？这小子是摆明了套，让你往里头钻。周志前还写了，林桃有一次喝醉酒的时候，向他提起了他和另外一个男人的私情，说那个男人抛弃他不要，一个人去了台湾，而这个男人去台湾的时间正好与郑耀先失踪的时间相吻合。都是情报战线的老人了，一个资深特务喝醉了我信，可林桃喝醉了能把心里话说出来，这话你能信吗？信和不信，结果都是一样的。周志前写的，我们根本无从考察。其一呢，林桃已经自杀了；第二，台湾还没有解放啊。关键是这封信到了北京，总部的领导会怎么看待我？我们又该如何向上级领导解释？林桃是自杀，而且就在我们抓捕他之前，总部一旦看到这封信以后，会不会认为我们把周志前定成历史反革命的罪，是为了逃避责任呢？有句话我一直想说，只是没找到合适的机会。抓捕周志前，指认他是郑耀先，是为了给包括江心在内的革命烈士们报仇雪恨，这一点我可以理解。其实我的心情和大家是一样的，不过我们办案首先要注重真凭实据，找出真凶。没有真凭实据就给人定罪，那不是我党的作风。长此以往，不但会毁了党的形象，还会断送了无数革命先烈抛头颅洒热血打下来的红色江山。在工作当中呢，我们可以出现问题，但绝不能掩盖问题。实事求是不是一句简单的口号，那是要让我们这些共产党人融化在脑子里，落实在行动上。所以对待这个问题，我的意见是亡羊补牢，为时未晚。怎么？难道你还放了周志前不成？老袁，局长，又是周志前的？是第2封。啊？好了，你去吧。他说什么了？
说我们山城公安局潜伏这个国民党特务，代号影子。这小子蹲大狱都能把外面搅得鸡飞狗跳，一封欲言又止的情报就要把我们3个老家伙都要玩进去。什么都不要说了，还是洗干净屁股，等着上级领导来审查吧。说他不是郑耀先，打死我都不信，他肯定是郑耀先。当年小鬼子受鬼子溜的罪啊，如今又要重演。被他气得吐血的日本特务机关降左局的军官们啊，哼，一提到郑耀先3个字，现在还犯病呢。认定周志前就是郑耀先，又能如何？还不是眼睁睁的拿他没办法。他举报谁是国民党潜伏特务？形势所迫，郑耀先只能背水一战。凭着信中提供的情报和熟悉的仿宋体，郑耀先不信北京总部不派人下来核实。在组织给自己的追杀令没撤销之前，他绝不敢承认自己风筝的身份。他戏谑地套用阎锡山老仙儿的话，他这是在3个鸡蛋上跳舞。快点，老姜，下楼追小心！快点，慢点，老姜，报告，这是周志前的第3封信，是写给陈局长的。写了什么？他要您亲启。你来骑。只有8个字，念：草菅人命，还我公道。奶奶的！好了，走吧。就他也敢叫嚣公道啊！老陈，我现在就去监房，把那个乱咬胡搅的疯狗郑耀先拉出去毙了。我只相信老姜是老革命，我不相信他是特务。马鞍列4毛的著作，有谁能倒背如流？他老姜行。上党课他从来就不带本子，只要你说出任何一句，他都能当面给你指出这句话出自哪一本著作、哪一页、哪一行。还写信吗？不写了，不能把人逼得过火。情面留3分，日后好相见。你怎么又不敲门啊？你还敢把我赶出去？有消息，给我看看。看可以，但是有条件。说。姑奶奶在内调局，大小也是有官职的。扯什么淡呢你？公安局的副政委姜万朝进了医院，局长陈国华也拍着胸口说心绞痛。真是天助我也！怪了，好端端的，怎么会出现这种情况呢？不会是他们故意给咱们摆的迷魂阵吧？共军内部到底发生什么事儿了？这还用想啊？啊，这肯定是六哥的手笔啊！除了他，还有谁有这能耐啊？连坐牢都能把对方给拖下水。天哪，他还真是叫鬼子六。你的六哥，简直就是个神。也就是六哥，跟我配合的天衣无缝啊！我正愁怎么打乱对方的部署呢，现在好了，不费吹灰之力，替兄弟把问题给解决了。你说你们2个人要是2合1，我看啊，别的情报部门，干脆改行算了，是吧？拍马屁的话，你先多留一会儿吧啊！我得好好琢磨琢磨怎么救六哥。你还不死心？你的亲兄弟要摊上这事儿，你能死心吗？
等一下。嚯！想当年那个时候，我潜伏延安，吃尽了苦头，住在漏风的窑洞里，上顿是玉米糊糊，下顿吃小米窝头，没半点油腥啊，喝口肉汤都是过年。现在可好啊，他是俘虏，还给他这么改善伙食，这简直弄回来一个活祖宗。这是龚长官吩咐了，万万不可让女工党看轻我们，我们可没有他想的那么穷困潦倒。女工党这么了不起吗？当年在陕北，他不也来看姑奶奶演戏？我演的放下你的鞭子呢。您说的对，您别为难我。我怎么会为难你呢？我只是说说而已，一切都听龚长官的吧。送进去吧。是。吃了吗？把门打开。走吧。你还真把这儿当家了，吃完了就睡，睡醒了再吃。这不错呀，有鱼有肉的，比我们公安局食堂的饭要好多了。不错。你要这会儿没事儿，进来串个门吧，反正闲着也是闲着。我还怕你不成？那会儿见你在延安的文工团，就是一个乡下女娃。你想说什么？你变化挺大的。老了？嗨，岁月无情，对谁都一样。那你的意思是变丑了？整天和一帮土匪混在一起，近墨者黑，身上也算是有点匪样了。要你管？你呀，就算是穿上龙袍，也不像个太子。你说你一个唱歌跳舞的，非得给自己整出点草莽气来，到头来呀，还是四不像。我劝你把招子放亮，别太过分了。嘴上图个一时痛快，到头来皮肉受苦。你杀过鸡吗？上过战场吗？和敌人面对面，刺刀见过红吗？公叔说你杀过鬼子，在共产党的队伍里，有几个人没杀过鬼子？抗战那8年，我们是天天忙着转移，时时准备着和鬼子拼命。想起那个日子呀，哎呀，我都不知道自己是怎么熬过来的。不过呀，对付鬼子倒也罢了，还得有事没事防着你们这帮国民党在背后捅刀子。特别是你们那么多的潜伏特务，谁都没闲着，一天到晚在边区搞破坏，让人不得安生。公叔呢？找他干嘛？他吃了，也喝了，还用不着你关心。他不是睡觉手把香头吗？这都几天了，怎么还不见他转移？好端端的转什么移呀？你让他睡个安稳觉好不好？还是管好你自己吧。这就是经过。对不起，我闯祸了。基本上没什么问题，就是你最后一句话出了点小错。可我怎么也想不出，到底错在哪儿了。很简单，那个女共党从你最后那句话
就能推断出他们内部出了问题。不会吧？那句话能有什么问题？盛传我有一炷香的习惯，我这几天不转移，肯定不正常。也就是说，只有在危机解除的情况下，我才会这么做。那个女共党肯定会想，到底是出了什么问题，才会出现这样的结果。如果我没猜错，他会想到六哥。只有六哥跟我配合，才会出现这种局面。那这不是等于我向共党泄密了吗？也没那么严重。他知道又能怎么样？还能发难吗？那我就放心了。那六哥呢？他现在还在牢里？既然共党知道我要打防空洞的主意，就不可能不防范。说不定啊，正严阵以待等着我呢。那还怎么救？小安打探去了。公叔，为了一个人，你难道要把所有兄弟的命都搭上吗？韩冰在苦思冥想自己出路的同时，郑耀先也在想着他。怪了，这些天为什么没有见到韩冰？自己设局，他居然没有半点反应，更谈不上见招拆招，这实在不是韩冰的做事风格。郑耀先不相信韩冰如果看到他的那些信，会像其他人一样无计可施。他由此判断，韩冰一定是出事了。您的信。你好，辛苦了，不客气，您慢走啊。你确定这封信和之前那些匿名信笔迹一致？我找过笔迹鉴定专家，尽管都是仿宋体，还是有些特征可以辨别。那好吧，我们去趟山城。韩冰有消息了吗？对周之前的审查有何进展？老家，你现在的任务就是休息。一想到那个无事生非、造谣生事的周之前，我怎么休息得了？扛不住啊！咱身正不怕影子歪，别说那个混蛋，就是普通人，要检举揭发都得有证据。你姜万超，1926年就入了党，参加过北伐，又在白色恐怖下的上海进行过斗争。你经历过25000里长征，你们一家3口有2口人都倒在了国民党反动派的枪口之下。对于你这样一位信仰坚定、和党同甘共苦多年的老牌的布尔什维克，谁要是对你产生怀疑，谁要是对你恶意攻击，那他一定就是我们的敌人。依我看，周志谦这个王八蛋，那摆明了就是在打击报复嘛。老姜，千里黄云白日寻，北风吹雁
血纷纷，莫愁前路无知己。天下谁人不识君？老爷，老家，谢谢，谢谢你，谢谢。请。大姐，怎么会是你呀？怎么就不能是我呀？你来山城，怎么也不跟我打个招呼啊？打什么招呼啊？这都解放了，你陈国华也学会这套客套了啊！打仗的时候谁跟谁打招呼啊？我跟你打招呼，你还敲锣打鼓夹道欢迎我不成啊？坐坐坐。哎，大姐啊，你是无事不登三宝殿，来者不善。什么意思啊？就这个意思。一定是那封写给北京总部领导的那封信闹的。周之前是有人处用刀杀人，无人处用话杀人的人。大姐没有要过饭，不知狗狠呐。川渝地区国民党保密军情，大姐，前些日子我们就是根据这份名单抓的人，使一大批特务落网，基本上没有走空。你再看看这封，这不是周志前那封信吗？你把两封信放在一起看。大姐，我敢向组织保证，这写信的周志前肯定是郑耀先。我没说他不是。这名单难道是郑耀先提供的？十有八九。虽然都是仿宋体，可以掩盖书信人原来的笔迹，但他依然抹杀不掉一些细节上的事实。你看看这两封信上面“特务”这两个字，点横撇捺，完全出自同一个人的手笔。郑耀先会出卖这么多自己的同伙，他图什么？他想立功赎罪，还是叫我们给他宽大处理？要么就是国民党特务的一个阴谋，让他假投降真潜伏，借机打入我们内部。这个答案也只有他本人来揭晓。在这之前的1年里，他给北京发过很多封信，都是匿名的，落款一律内详。但这些信件里提供的情报，为我们清除大西南国民党的残渣余孽和潜伏特务立下了汗马功劳。你要干嘛？是不是要提审我呀？走吧。
你叫周之前？是的。这几封信都是你写给北京总部的？不错。我有几个问题想问你，可以吗？请问。第一，你跟林桃是什么时候认识的？我要具体时间。怎么，很难回答吗？在回答你的问题之前，我想知道，你是在北京下来的吗？我从哪儿来的，这并不重要。重要的是，我想弄清事实。我已经知道您的身份了。三言两语，你就能推断出我的身份，你很厉害呀。不过，我刚才说的那几句话能代表什么呀？我不觉得我有什么小辫子被你抓住了。我也不是从你的谈话当中确定的，我是从你的打扮，还有你旁边的陈局长确定你的身份的。你从他就能推断出我的身份，那说说你的理由。堂堂的公安局长做你的副审，那你的位置能低吗？厉害，果然不是普通的对手，难怪我们几个老家伙都被你玩得团团转。你以前的工作是做档案管理？是的。那你应该知道郑耀先的失踪一直是个谜。不错。那好，就着刚才的问题，你把如何得知郑耀先下落的经过写出来。你右手不会写字吗？你用右手写，左手我看着别扭，我不喜欢左撇子的人。对了，别用仿宋体。这么快就写完了？我不想写了。我这儿有一份1946年春天的寻人启事，他曾经在延安新华广播电台里连续播了3天，是当年国民党中央日报副主编金默然的亲笔拟定。我是中央日报社记者，叫金默然。是寻找他自己的堂弟金浩然。狼行千里吃人，狗行千里吃屎。一直有人想找出我职业上的缺点，不能完全改掉我右手写字的笔迹，这恐怕是我的缺点。这都是命。郑耀先。我是中国共产党员，受苏区国家政治保卫局委派，于1932年打入国民党内部，代号风筝。这不可能！你真敢编瞎话！你是共产党，
我耳朵没有毛病吧？你是自己人，你怎么可能是我们的人？郑耀先，你要再敢演戏，装精是人，挂精也神，老子一枪崩了你！听他说下去。王首长，你还让我听他说什么？他是自己人，我怎么敢相信呢？对于那些死难的烈士，你让我跟他们后代说什么？是我们自己人杀害了他们。这真成了天大的玩笑！你能不能冷静点？我冷静不了，冷静不了也要冷静。这是命令。把枪收起来，坐下。陈国华同志的历史，我比谁都清楚。他不可能是国民党的潜伏特务，他是100%的我党的忠诚的一员。所以，你有什么话尽管说，不必忌讳。我知道你们认为我是在危言耸听，可对不起，这是事实，铁定的事实。就在这间审讯室里，我的上线陆汉卿同志为了掩护我，一头撞向了国民党军统特务龚树手里的竹签子上。老陆牺牲前，我几次都想把他救出来，可是不行。党没让我暴露的时候，我就要好好的隐蔽自己；党没让我牺牲的时候，哪怕被同志误解，被自己人追杀，也要咬碎了牙往肚子里咽。当年组织派给我潜伏任务的时候，告诉我从今往后的日子就16个字：隐蔽精干，长期潜伏，积蓄力量，以待时机。和那些牺牲的同志们比，我没有什么可委屈的。九死一生活过来的人，生死早就看开了。罪有应得也好，功过是非也罢，要杀要剐，都随你们。只求看在我一直为党出生入死的份上，别给我扣一顶国民党特务的帽子。对于我郑耀先，功过是非，天使魔鬼，已经血肉相连，水乳交融在我已经过去的18年里了。我说完了，愿意接受组织调查。
那你说说，你都为组织做过什么？抗战胜利之前的咱不说了，就说抗战胜利之后的。你是谁？送你上路的是你的同志，求你不要恨他。就是这件事情引起了戴笠对我的怀疑，他下令要我密采曾墨仪，并且3番5次的对我进行考察。为求自保，我通过刺杀中统高占龙，设计干掉戴笠。蒋介石早有除他之计，戴笠之死，我起没起到作用，这已经是历史悬案了。还有呢？反对独裁！一查到底，尤其是围剿陕北共区的部队，逐个清查。那些国民党军官突然被捕，都是你在背后搞的鬼。这不对呀！国民党整编36师在陕北洛川布防，可师长李怀怎么会跑到山西去解职？他在解职前，难道敢擅离职守，游山玩水？难道36师就埋伏在党中央计划转移出陕北进山西的路线上吗？我还杀死过叛徒吴福，他是交通员，从曾家岩50号带了重大情报出来，被毛人凤抓获。当时我的第一个念头是把他救出去，我不想看到再有同志牺牲在自己的面前。可万万没有想到，他非常容易的就叛变了。该死的！吴福提供的情报内容是国民党最近一次最高军事会议记录，蒋介石准备在半年之内击溃八路军和新四军的主力，然后分区围剿，上面有军事配备和兵力调配。你骗3岁的孩子，国民党的最高军事会议会混进共产党人旁听，是速记。更重要的是，他供出了中共情报人员在国民党最高军事委员会做速记员。这件事我知道。吴福被捕后，曾家岩50号就重新派交通员将备份的情报送到延安。可问题是，那份情报始终没有被泄密。组织上也从来不认为吴福是背叛革命，而是惨遭国民党特务的杀害。吴福是被我用纵火铅笔烧死的，同时付之一炬的还有那份藏在山洞里的情报。你说的这些我相信，因为那位做速记的同志始终没有暴露，是位女同志。她凭着每分钟200字的记录速度和一手好字，在国民党中央党政军特高层会议中担任速记员。凡是蒋介石支持的会议，他都是速记的不二人选。目前，他已投身到社会主义建设之中。还有吗？我今天出门没带茶钱，你把这个拿去给老板，全当作是茶钱了。药方？不可以。可以，你跟老板说，我是陆郎中的茶友。你等一下。
我通过死头的情报传递方式，给当时在山城地下党工作的袁农报警。那是1947年的5月下旬，国共谈判失败，中共公开的机关和工作人员都已撤离，国民党准备从6月1日凌晨起，在川渝两地同时开始对共产党人和进步人士的大逮捕行动。袁农的名字就在上面。药方上是我用蜜血药水写给他的情报。6月1日凌晨开始大逮捕，名单上有你，肃立玉。那他怎么还是被捕了呢？这是当时我唯一能采取的情报传递方式了。那你当年为什么突然消失？中统的田湖在毛人凤的默许下，制定木马计划，想把我和中共游击队一网打尽。当时陆汉卿同志已经牺牲了，我和组织上失去了联系，而游击队又在四处追杀我，我只能选择逃跑，迫使游击队停止对我的追杀行动。那次行动中，山城我党游击队几乎全军覆没。你当年来陕北是怎么回事？这是老陆在牺牲前代表组织交给我的最后一项任务，找出隐藏在延安的国民党潜伏特务影子。影子？对。曾默仪的那份名单漏掉了一个人，应该是74个人。老奸巨猾的戴笠漏掉了一个最关键也是最重要的，这个特务就是影子。从戴笠对他的重视程度来看，那73个捆成一捆也敌不过这个。那你必须查清这个影子是谁，这是我代表组织给你的任务。你逃出渣滓洞看守所后，就再也没有和国民党高层联络过吗？戴笠死后，毛人凤惧怕我投靠郑介民，成为他升官的绊脚石，几次都想把我干掉。我先闲置在渣滓洞看守所，之后又遭木马计划算计。我不甘心销声匿迹，因为我还没有完成任务。那就是找出影子。我这一辈子没有一次没完成组织交给我的任务，于是我故意露出蛛丝马迹，使郑介民找到了我，和他达成了交易。他授我以少将军衔，我秘密地潜伏在山城，在党国最需要我的时候，由他来唤醒我。在他的安排下，我顺利地进入了国民党的警察局，成为了一名档案管理员。老首长，我怎么觉得像在做梦呢？影子？我从延安带回影子交给毛人凤的2份情报，一份是党中央撤离陕北的方案，还有一份就一句话：共党风筝已打入军统高层。我和陆汉卿同志是单线联系，而山城地下党的负责人是袁农。虽然说是2条线上的人，原则上组织是不允许横向联系的，但是老陆和袁农在上海一起共过事，所以2个人也有来往。
仅凭这一点，就能证明江万朝是影子吗？戴笠当年亲口告诉我，影子是用电台跟他联络。杨梦刚出现，绝密二字就突然中断了。从此以后，再也没有任何的音讯。您的意思是派我去一趟延安？如果影子有其他方式和他传递情报，戴笠为什么要派我去延安执行任务？而江万朝在延安公安局工作，经常利用电台和各地以及山城的地下党联络，他是具备这个条件的，是可以避开我军电信监听部门的察觉的。用共产党的电台给山城的戴笠发电报。有一个问题到今天我都没想明白，江心为什么要随我去陕北？在军统，江心不过是个小人物，戴笠手下的一个秘书而已，论资排辈也排不上他配合我执行任务，除非他有特殊性。什么特殊性？他的身份是共产党，可他如果是共产党的话，能逃过戴笠的眼睛吗？那戴笠知道他是共产党，为什么还要派他去延安？在延安的时候，我在江心的行李里找到一张全家福照片，上面是江万朝夫妻和年幼的江心。江心从山城出发，又是跟随我这样的大特务前去陕北执行任务，他难道就真的不怕危险，一定要将一张暴露自己身份的照片放在身上吗？他为什么要带着这张照片？我想起来了，江心来延安多日，始终没跟他父亲见面，说是完成任务之后再见。他离开延安之前，将一张照片让韩冰交给他父亲，可能就是这张全家福。把信带给你的主人，千万别弄丢了。完不成任务，当心我处分你。你又想干什么？天机不可泄露。泄露天机又能怎样？会折我阳寿。你知道吗？时常处于风餐露宿的老八路，习惯了在口袋里揣上一把小米，一旦连续作战吃不上饭，或者是遇到了什么特殊的情况，这把小米可就是一口救命粮。韩冰也不例外。江心牺牲了，带走了全家福的秘密。前些天，我无意当中知道了，江万朝就是江心的父亲。你知道他是谁？我是曾莫邪的上级领导，他是江心的生身父亲。我们还都是陆汉卿当年上海时期的老战友。你是谁？你又能是谁？
除了那个十恶不赦的鬼子六，我还怀疑你是那个变了节的风筝。我早就想知道风筝是谁，问过陆汉卿，也问过还在延安时期的江府政委。老岳。于是我就把戴笠和江万朝联系到了一起。你们一直认为是我杀死了江心，其实不然。老常首先打死的就是江心。狗特务！都说虎毒不食子，直到今天，我也不敢相信，有人为了隐蔽身份，会对自己的亲生女儿实施杀人灭口。世间几人能做到？而影子做到了。你没有直接的证据证明江万朝是特务，是影子。我们给人定罪，不能仅凭推断和猜测。同样，你也没有直接的证据证明你是风筝。有一枚蓝宝石戒指，老陆一直叮嘱我，千万别丢了。证明你身份的蓝宝石戒指，你必须保存好啊！你所有的资料在长征的路上都完全销毁了，将来要恢复你的身份，戒指是最重要的凭证。将来有一天，戒指是最重要的凭证。那戒指呢？在我老婆林桃手里，她自杀了。以我对她的了解，她一定会把戒指留给我的女儿。还有一件事情能证明我。1949年11月，人民解放军重兵压境，坐镇山城的蒋介石亲自批复了毛人凤的大爆破计划，意欲对山城的10个地区、17个单位实施彻底的破坏。我搞到了破坏目标的蓝图和炸药分布情况，趁着混乱，用郑介民给我的一根金条，买通了中统监狱的看守长，救出监兵。他被捕前是潜伏在田湖身边的中共情报员。别杀了！别杀了！我的联络人陆汉卿同志牺牲以后，组织上没有再派人跟我联络。我作为军统大特务郑耀先的身份，遭到中共游击队的追杀，我不敢去找组织。即便是找到组织，我也不知道该如何证明自己。解放军已经大军压境，但毛人凤跟蒋介石制定出了大爆破的计划。我搞到了那份破坏蓝图，请你过江，把情报送给解放军的先头部队。我不知道我此生还能不能得到组织的信任，请你在合适的时候向组织汇报我的情况。我手里有一颗蓝宝石戒指，陆汉卿同志跟我说，那是唯一能证明我身份的信物。目标蓝图和爆破计划都在这个邮纸包里。我不知道你叫什么，你也不知道我叫什么。我们都活着的话，会知道的。我把监兵送到了綦江大桥，过了桥，他就可以找到解放军的先头部队。他往前跑去，离自己的同志越来越近，而我调转车头，和自己的同志渐行渐远。非常时期行非常之事，监兵是我当时唯一能找到并且信任的我党同志。这么重要的情报，
你为什么自己不送出来？一则，我背负着中共川康特委对我下达的追杀令，我不敢贸然寻找组织；二则，我还要继续潜伏在山城，做郑介民的一枚死子。因为当时在台湾，郑介民已经荣升为国民党国防部参谋次长，以及大陆工作处处长。有一天，他一定会来找我的。当天，外调人员就出发了，分别前往北京和上海，找寻可能知道这枚蓝宝石戒指的人。首长让我转告你们，持有和知道这枚蓝宝石戒指的人，都应该和我党有着千丝万缕的联系。当年在红色瑞金受苏维埃政权委派，曾有一批共产党员利用各种身份做掩护，成功渗透到了国民党内部。这些人在战争年代大多数都牺牲了，能活到今天的是少数中的少数，凤毛麟角。他们的真实资料出于斗争需要，基本上都销毁了，为数不多的知情者也纷纷离世，所剩无几。因此在对待他们身份的问题上，要不要下结论，如何结论，一定要慎之又慎。在隐蔽战线可不像文艺工作者拍出的电影，他们的酸甜苦辣、喜怒哀愁，外人连想都不要想。关于这个行业，周恩来同志早对勤工人员提出，要有胜而不骄、败而不馁、受气不叫、有苦不说、埋头苦干、艰苦奋斗的精神。持有这枚戒指的人却不知道怎么使用，这究竟是怎么回事？这不奇怪。当初交给他们戒指的时候，只告知这是证明身份的信物，至于怎么用，为了保密，当时中央负责此事的同志并未交代。其实，这枚蓝宝石戒指只不过是一件刻有特殊花纹的印章，如印章的花纹和留在组织绝密档案中的相吻合，就能印证他是我们的人了。那负责这批绝密档案的同志现在在哪里？在莫斯科。不过，怎么样？当年管理这批绝密档案的同志已经找到了，是早年参加革命的一位女同志，现在在苏联莫斯科郊外的一家疗养院里。可是，怎么了？1947年2月，胡宗南进攻陕北，这位女同志随队跑反，一路上敌人追得紧，非常的危险。因为担心绝密档案落入敌人手中，她就把文件放在一个废弃的窑洞里，然后从山崖上挖土，把整个窑洞埋了起来。她当时是在上面做了记号，可是她在跑反的路上遇见了敌机轰炸，她不到3岁的儿子被炸死了，她自己也身负重伤，更严重的是，她承受不了失去儿子的痛苦，她精神失常。组织上把她送到了莫斯科疗养，她别的伤都已经好了，可是脑子时好时坏，所以她根本回忆不起埋藏绝密档案窑洞上的记号。这么说，风筝的身份永远无法被证实了。隐蔽战线就是这样，只有你想不到，没有不可能。如果无法证明郑耀先就是风筝，那我们该怎么处理他？即使能证明这枚蓝宝石戒指，目前我们也无法公开他的身份。外界对他军统的这段履历存在着严重的误读，我们无法一一澄清。发生在他身上的历史事件，有些迄今为止都还没有解密。对于这些机密，暂时就让它封存在浩瀚的历史长河里，这是隐蔽战线的残酷性所决定的。那就是说，郑耀先应该是我们的人，但为了考虑社会影响，他的身份还是不能被承认。我强调一点，
是不能公开的被承认。你可以忙去了。是。尖兵找到了吗？我们通过解放军2野留守处的通知，还真找到了他。毛人凤命令技术总队装满2卡车的炸药，准备炸毁綦江公路大桥。尖兵送情报过桥的时候，与特务们相遇，幸亏解放军赶到，他才活了下来，并把手中的情报交给了先头部队。我军克服了重重困难，比原计划提前了17天，解放了山城，就是为了尽可能地保住这座城市，免得它毁于国民党之手。那他现在在哪儿？因伤致残，加上又失去了语言能力，回到贵州老家务农。我们找到他的时候，当地政府已经把他安排在一座小学里，当了校工。尖兵现在的名字叫黄云超，本来的姓名不详。2野留守处的同志和他核实了当年风筝交给他情报一事，得到了他的证明。他不会说话，但会写字。好，哎，诸位兄弟，今天啊是个大喜的日子，我们有2位新人即将结为连理，鄙人很荣幸的成为主婚人。下面我就为裘汉先生、南平小姐主持婚礼。好，从今天起，中统、军统老死不相往来的规矩，在我这儿就彻底废除了，可以自由恋爱，自主选择配偶，不必管对方是中统的还是军统的。风云散，明月照人来，弯弯美满，今朝归雁。长官你好，我家的信鸽带了一个布条，我也看不懂，到你们公安局来看一眼。好的，请跟我来。抗战期间啊，为了躲避日本人飞机的轰炸，山城建成了有史以来世界上最为庞大的防空工程网。各个公司、银行、机关，还有一些殷实人家，都建成了自己的防空壕，还有避难室。军统的办公地点和看守所也不例外。当时为了便于疏散，看守所的防空洞啊依山而建，专门在里边啊开凿了2个进出口，一内一外。那我们只要找到外面的口，就可以通过防空洞的隧道抵达看守所里边的口。这是唯一能够解救6个的途径。可是共党也会想到这一点，韩冰是想到了，但是韩冰现在不是被羁押在咱们这儿做人质吗？抗战结束以后啊，防空洞纷纷被封了，现在能不能找着看守所防空洞外面的口，是这次行动的关键。不管怎么样，都要试一下。就算他们有准备，我们只要能够引开他们的注意力，我想我们还是能够成功的。哎，他这什么毛病啊？谁啊？排长，公署露面了，真的？就是吧。你看看吧，这是一大清早，一位信鸽主任送过来，上面是韩冰同志的笔记。这个主任去外地出差，
晚送来了1个星期。从城市的东北部附近有小学校、市诊所这几点韩冰提供的线索，我们不难判断出他们所在的位置，很可能就在江汉路的博爱诊所。小韩终于有消息了，博爱诊所，奶奶的，龚叔简直就在我们的眼皮子底下。没有想到吗？这家伙太狡猾了，玩灯下黑。你打算怎么打击他？我们马上包围他们。这恐怕不行吧？龚树既然敢这么做，又怎么可能不防呢？龚树可不是一个莽撞的人呐。那您的意思呢？首先切断通往城外的所有交通要道，然后一步步地逼近博爱诊所。老杨，1947年5月底，你在绛轩茶楼当掌柜，当时你接到国民党即将大搜捕的情报，为什么没有撤离？这件事为什么没有向上级汇报？按情报界的惯例来看，在一个事件面前，不在于你获得了多少情报，而在于你如何在多如牛毛的情报当中判断出哪一份是真实的。只能说，在当时的环境，我绝对不会相信那份情报是真实的，因为我始终怀疑它来自于风筝，而那个风筝就是杀人不眨眼的军统六哥郑耀先。你说我会相信吗？我能相信吗？你干嘛呢你？你怎么不敲门就进来呀？我敲了，你没答应。我没答应，哎，我没答应，你怎么就随便进来呀？那你对我不老这样啊？完了。你刚才说什么？我说我完了。完了？反正我就是完了。什么意思啊？啊，哎，你是不是喜欢上谁了？你应该告诉我呀。你看上谁了？男大当婚，女大当嫁，大不了我再当回正宫人嘛。不，你谁？为什么要吃92米和8一面啊？你看的这报纸，都是几年前的了。92米啊，就是把100千克糙米碾磨成92千克白米；8一面呢，是把100千克的小麦碾磨成81千克的面粉。你说，这共党执政，怎么还把粮食加工标准要强行规定呢？政务院的初衷啊，是为了减少浪费，增加口粮。不过呢，粗粮有粗粮的好处，保留了谷粒糊粉层和谷胚，这样啊，营养价值更高了。老吃白米精面的人啊，爱得脚气病。你到底有什么事儿啊？你有空吗？那得分对什么人什么事。我的事儿。你别这样好不好？你还是像母老虎好一点。你现在这个样子，有点让人害怕。哎，不瞒你说，我这汗毛我都竖起来了。我要去看电影。那就去呗。什么时间的电影啊？什么名字啊？今天晚上7点10分，长春电影制片厂的《白毛女》。好吧，我们就去看看这个共军拍的《白毛女》。
我不要，我不吃。老家，不好意思啊，过一下。老家，过一下。徐百川，你儿子已经在外面等你了，走。坐。想抽烟吗？啊，当然，我憋坏了。哦，我自己来。有些事情我们需要和你商量一下，就是如何安置你的问题。安置？其实我早就是个该死的人了，还要什么安置？不把我当成国民党特务，我已经很心满意足了。这普通百姓死了，坟前还有块牌子，可我们连埋在哪儿都没人知道。我不求平凡，我知道那是奢望，是不应该有的奢望。是不是那枚蓝宝石戒指不管用？